这个春赛的小鸽子已经出来了，给它喂一下啊，已经抓过来这边了。已经抓过来有几天了。你看，听到声音都会过来了。现在是下窝了8只啊，8只小鸽子，有2只不是啊，这个白色的和那一只不是，这8只，还有些比较慢的还没抓过来。从它们还是蛋的时候，那个笼子的托盘那个粪便我都没清过，到现在估计都很厚，好厚了。等一下去清理一下。太懒了，好多都已经下了那个夹窝蛋了。这一窝它抓走了也下蛋了，还有这一窝，你看小鸽子抓走它也下蛋了。这个不是，还有这一对，也是下蛋的。这些还是小鸽子，这里一只还没有给它下窝，那个母鸽子也快下蛋了。那里又一窝蛋，这里也是下的夹窝蛋。这一对小鸽子也还没有下窝，这里还有一对。你看这个粪便，从它出壳到现在我都没有弄过的，一大片。全都是，哎，给它弄一下。养鸽人呢，要清理粪便啊。这个拿去种菜，干的比较容易清。看这满满的一托盘，直接倒都可以了，全都是干的。很多鱼粉呢，还有1、2、3个笼子没有清，这已经满了，给它弄下去吧。倒在那下面种菜，准备喂鸽子了，这些让它们飞一下，这边的先喂一下。喂鸽子的估计算我是最懒的吧，那个小鸽子都下窝都会飞了，那个托盘才清理一次。这些外面的随便吃，有小鸽子的给它食盒里面放一点就好了。这个小鸽子刚出来的，现在轮到这外面的了，还在飞吗？吹不出来，那口哨吹不出来，口干。还不下来，刹不住车，太快了啊！哦，全部下来了，下来了。这些鸽子太久没出来飞了，最近才放出来，一下来就吃。好了，鸽子喂过了，它们自己会进去的。你看，有些都进去吃，有些在外面。拜拜了。我这里面的就是一只老鸽子配了2只母的嘛，这只母的还没下蛋啊，这个小鸽子。那边的已经下蛋了，但是那个蛋呢，我看了都想笑。我现在拿给你们看一下，在这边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啥蛋呀？生一个这个元宝出来吗？你看，
这样的蛋，这还能孵得出来吗？这个蛋这么长，而且还是个畸形的，这为什么会下出这样的蛋呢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！真的是笑死我了，让它孵看能不能出来。这只母的是黄眼的，这个不是原配啊。这只母鸽子不是原配，原配在这边呢。现在好了，这一只才是原配啊。现在都乱七八糟了，这个又没下蛋了，这一只啊。这个小鸽子快出窝了吧？这个小鸽子。奇葩的，一个笼子2个母的，我的鸽子太多，像这么大的小鸽子，你看它的蛋都已经下期孵了几天了。看一下这里面，公的还在喂小鸽子，你看那个母的也下蛋了。你看这里面那个母的又下了一个蛋，你看小鸽子，还有这个保安队长，这个是母鸽子哦。我准备把它拆对的，那个保安队长在这里孵蛋。哎，下齐了没有？还没有，下了一个。我本来把它拆掉的，还是算了吧。那个蛋都还没下齐。喂鸽子啦！走了，太热了，受不了，在这太阳太猛了。这太阳照进这里面来，现在喂鸽子还有点早，来看一下那个下了一个奇葩的蛋呢，很多鸽友说是那个什么腰子是吧？下了个腰子出来。现在今天是第3天了，那个蛋应该是下齐了。来看一下，会不会又下一个这样的蛋呢？这小鸽子好凶啊！看一下，会不会只下一个蛋的呢？我靠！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2个，我这个蛋都弄脏了。你看这一个又是这样的哦，下一对出来，这要笑死人了呀！这个有粪便的应该是先下的，可能是沾到了那个小鸽子的粪便，下一对出来。为什么这只鸽子会下这种蛋？我真的是搞不懂啊！其他的鸽子都不会啊，下2个腰子出来。为什么你会下出这样的蛋？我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下午刚下了1个蛋的鸽子都不会这样的。看一下我这个白姓的，下了1个，这1个蛋，哎呀，弄不到了。你看，正常的吧？其他鸽子也是正常的。看一下这下面，你看，这个蛋也是正常的吧？还有这里也是下蛋的，这有没有下齐呢？啊，2个下齐了，你看，正常的吧？我说这是怎么搞的呀？这保健砂我也没有断过嘞，这保健砂我都放在这里了，一直往这个食槽喂完鸽子就倒在食槽里面，它也没有断过。你说缺钙吧，不可能吧？还有说用了药的，那也不可能啊。如果用药的话，那其他鸽子为什么不会这样子呢？是吧？这很奇怪哦，下2个腰子蛋出来。哎呀，好热，准备喂鸽子了。这不刚扫了，你看又拉了有粪便。
这个鸽子在加飞了，去看一下那个腰子蛋到底能不能孵出小鸽子啊？是不是双黄蛋？今天就来看一下。这只母鸽子呢，也下蛋了，下了4个蛋在这里面，被我捡走了。就是这一只生了蛋给我捡走了，给别的鸽子孵了。因为那个蛋太长了，这个窝它孵不了。这个它一只鸽子孵不过来，太大了那个蛋，4个蛋太多了，那个蛋老是跑出来。今天就来看看这个蛋到底是有还是没有的，有没有用？现在去找一个比较暗一点的地方看一下。这2颗腰子蛋，你看。好，现在把灯拿过来，来看一下这个蛋到底有没有用。有血丝的，看到这里没有？这个不是双蛋黄的嘞，你看，太亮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血丝，看一下另一个，这个也有血丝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像个蜘蛛一样的，你看，这个也不是双蛋黄嘞。这个蛋还有用的呢，看来是能孵出小鸽子的，看到没有？还会动。好，赶紧把它放回去。我本来以为这2个蛋是会没用的了，没想到还有血丝。这只母鸽子就在这里，它没得孵，它的蛋也是下在这个窝里面的。现在就等着孵出来了。这只母鸽子没有蛋孵，就不管它了，因为它最先在这个窝下的蛋，所以它比较凶。只有它离开的时候，它才能孵，不然就是公鸽子在那孵嘞。好了，就等那堆蛋出壳，看一下能不能出正常的小鸽子啊。好了，拜拜。这一只工棚的鸽子啊，它只顾着吃的，吃完了它就乖乖的就飞到高的地方站着，就不再动了。该飞的时候它就出去飞啊，但是它吃完呢就休息。它不像这些鸽子啊，吃完还出去外面还跑来跑去的。就是这一只瓦灰的。这种眼睛呢，有人说是牛眼，我看着也不像是牛眼是只公的，不是雌鸽，是个雄鸽来的。我不是只喂玉米因为刚刚已经喂了2桶那个幼鸽粮了，现在换玉米了。它的位置就是在那边的，那个最上面那个。栖架那里，它吃完就直接跑到那个位置休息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它不会再走了，不像这2只鸽子你看，这分明就是早熟嘛。这外面这只是公的，那只还比较年龄比较大一点那只母的，这只公的你看，它脖子的毛还有这么多没换呢。只换了前面一点，你看发亮了那里，这后面这里都没换的。你看绑条，他俩配对了，就是状态太好了，他们2个要拉出去给他们放，让他们飞累一点，这状态太好了，早早的配对，都是青年鸽子啊，这个。那个母的，那羽毛换的比较多，但是看绑条也是差不了多少嘞。整天在这里咕咕叫，在这里趴窝。还有一只工棚的，那个小鸽子跑哪里去了？
前几天来的那一只小的哦，在这边，红色电子环的，一个是春鹏，一个秋鹏啊，来了2个也不走了。这种幼鸽一飞过来，它就直接不会走了，跟着我的鸽群，它就不走了。还是只幼鸽来的，还没上过战场，它就飞丢了，飞到这里来了。又到了鸽子换羽期了，现在鸽子开始换羽了，把这些难看的羽毛重新换一遍，换了就好看了。特别是白色的鸽子，它喂完幼鸽之后脏的。珍珠眼的青年啊，这只是珍珠眼吧？是不是？它的眼睛白白的。来，哎，吓到了吗？给你吃，过来了。呵，一下子就给它干完了。好了好了，不跟他们玩了，到校区走了。差不多喂好了，才发现这来了一只肉鸽，看到没有？我以为那白色的是我自己的，认真一看不是啊，是一只肉鸽，它也带了一个环，看到没有？脚上白色的，不知道是哪里来的哦。肉鸽的话，它不能飞很远，应该是这附近的可能。它也不怕人的哦，直接就跑进来了，我都没注意看的话，就真的不知道哎。这家伙，哇，这尾巴也是脏得很烂嘞，啊，身上好脏啊！看一下这个肉鸽的话，你看眼睛周边是红色的，连鼻子都是红色的。它的嘴怎么有点呼吸道吗？它的嘴就是合不拢的，你看。哎呀，不要感染到我的鸽子哦！我这个门也是没关的，让它自己走吧。如果是附近的，它应该会回去的。一般肉鸽它飞不远，也就是这附近的了，不用理它，完全不怕人的。你看我放在这里，它就来吃了。你看，哈哈，我的白鸽子是这样的。这信鸽跟肉鸽是不一样的啊，这个是我自己的，在喂小鸽子的。肉鸽就是这样的，它的嘴巴也比较小一点，鼻子呢是红的。信鸽的话，鼻头是白色的。我的手不痛吗？又是公鸽子，妈呀，我好多公鸽子单的，全都是公的。这身上是换羽呢，还是长羽泡了呀？这只鸽子啊，这羽毛应该换好了，翅膀上的长羽泡了。这个，那肉鸽哪里去了？肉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哦，还在这里，你看，在我这里吃饱，要帮别人喂鸽子了。只要手一伸，它就上来了。你看，还想要吃啊？我不给你吃了，赶紧走吧你。好了好了，我不管它了，走了。我鸽子都喂好了。来，你们哥俩站好了，这个马上去工棚了。你去了以后呢，多吃花生，多吃大颗粒粮食，你不要逮着那个玉米吃那个便宜，你知道不？你就是飞不好也没事哈，你把那个参赛费给我吃出来啊！去了好好吃啊，别舍不得，吃吧，钱交过了啊！嘿，看哪呢？看这儿。我那个有一只黑鸽子啊，那只黑色的公鸽子，它比较奇葩啊，那个翅膀换羽呢，别的鸽子是一根一根换的，它可能是一把一把的，那翅膀直接就掉的差不多光了，飞不起来。抓来看一下是怎么回事啊？
就是这只公鸽子了，别的鸽子它是一根一根掉的，你看，它直接这中间就掉光了，剩下这3根了，这中间都还没长出来。现在它飞不太起来呀、你看，这边还好一点，它的窝还是比较高的，所以它飞不太上去。你看它现在想上去上不了，它的窝是在这里哦。你看那个母鸽子在那里孵蛋。抓一只正常换羽的鸽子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抓这一只瓦灰的吧。哇，这个好大一个，这个瓦灰体型很大一只。你看它的绑条呢，它起码是虽然换的不规则啊，从这2根直接挑到这一根，它起码是一根一根换的嘛，它不会说像那个黑鸽子直接这里掉了几根，到后来长不出来就飞不起来了，一下子换太多了嘛。这也是只公鸽子。再来看一个，这一只瓦灰的，也是只公鸽子啊。我这只公鸽子是之前的一只台鸽母的，也是瓦灰的，配的另一只瓦灰公的，不是台鸽。然后那个母鸽子跑掉了，孵了2个小鸽子，有一个丢掉了，就剩这一个。看一下它的绑条，你看，这正常换羽，它就不会说直接中间掉光了，抓都抓不住。2边都是，你看，整整齐齐的。现在换到这一根了，还剩下2根。帮你了。现在地上都是毛啊，你看这些鸽子换羽了嘛，都是羽毛。没想到它还能飞得上去哦，我以为它飞不上去呢。它能上去就没问题了，不用管它了。好了，拜拜了。这对鸽子天天在这里趴窝，我看它太年轻了，又不想让它下蛋了，所以我今天想给它放个假蛋，让它不下蛋爆窝那种。就是给它孵假蛋，现在给它放个假蛋试一下啊、看它会不会孵。这个假蛋1个就够了，现在给它放到这里啊，看它会有什么反应。看到没有？这放了1个假蛋，这个母鸽子就在孵了。看到人马上就跑了。一般打比赛的这样操作的话，就是为了提高它的那个归巢的欲望。我这个单纯就是为了不想让它下蛋，出太多小鸽子喂不过来呀。而且还是新鸽子，所以不让它下蛋。假如这对鸽子是在打比赛的，它下蛋的话是会有影响的。我自己是没有比赛啊，我这纯粹是不想让它下蛋，才放的假蛋。但是它如果孵假蛋的话，如果鸽子打比赛，肯定会是提高它的那个归巢的欲望了，因为它一心想着回来孵蛋嘛，是吧？它想叼那个铁丝放到窝里面，拉不出来，这样多好啊！不用它自己下蛋就有蛋孵，可是它不知道是假的了。他以为是他自己下的蛋呢，这种放假蛋也不是100%成功的啊。你看它这鸽子太怕人了，我过来看它几下就跑出来了。就是要让它在趴窝的那几天，你把蛋放下去，有些会孵，有些不会啊。我这对算是成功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这不知不觉这里面来了只天落，哎，哪里？哦，在这里。这里这一只看到没有，瓦灰的，看一下它会不会直接过来呢？过来了，这家伙应该是饿坏了，一进来就吃了。你看，
从这边进来的。但是我这个门永远都是开着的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天豆来的话都是从这里钻进来的。你看，也是瘦瘦的了。看这体型跟我的鸽子比起来差多远了？你看呢？放下去吃，你看，就是这一只。把它抓起来看一下。哎呀，这个风环不是和我这之前来的一样的吗？这里面这一只，看，是不是一模一样的？看来这一只流浪的比较久了，一模一样的。你看这一只现在都长得很漂亮了，你看它肚子那个沟都出来了。不过这一只鸽子的章还是比那只多的，这个印章很多，你看，看一下这一边，你看，这一只的章比较多，这鸽子应该在外面比较久了，你看，瘦成啥样了，剩下一把刀了，你看。一把刀，看一下它的眼睛，哎，别动，这是黄眼吗？好了，先把它关到一个地方，给点它吃啊，让它休养一下，好亲啊，就是太饿了。其他问题应该是没有的，在外面流浪太久了，饿了，吃的挺快，呵呵。好了，拜拜。这个腰子蛋着壳了，这一个是后面下的，先下的那一个，给两只母鸽子蒸的孵蛋，给它弄破了一个。然后我用胶布缠上去放回去，这个母鸽子又把它弄出来了，它不要，它把它滚出来了，滚到这里又摔得更破了。我用胶布缠了一下，放到那个孵化机里面了。按道理说应该孵化机那个蛋先着壳的，不知道还有没有用，去看一下吧。看一下这个蛋。缝缝补补，这个是最先下的那个蛋，你看用胶布贴成这样子，但是没有发现着壳啊。现在我把那个蛋弄了一个口，发现会动，流了一点血，不小心碰到了。你看这边破的地方，那个胶布都粘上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正常出壳哎，还会动，看到没有？就先放回去，再观察一下吧。很可惜啊，今天早上起来发现这个不会动了，然后我就弄开来看了一下，已经挂掉了，都硬邦邦的。你看这小鸽子头部都发育，什么都正常啊。现在出不来没用了，去看一下那一个吧。就是这个母的，什么时候不打架？孵了10几天的时候再来打架，把蛋打爆了，就是你。这个是假蛋，看一下出了没有？着壳了还没出，看到没有？还会动，还没有出。不知道它自己能不能正常出来啊？放回去吧。现在是下午了，还是没有出哦。看一下这个蛋，这个口呢是我弄开的，因为看到还有一点血，所以没敢继续下去啊。
你看还在动，不知道能不能活下来啊？看来今天下午是出不来的了。如果到明天的话，我就怕它就夭折在里面了。再看看吧，先放回去。前天下午啄的壳，今天早上应该出来了吧？小鸽子出来了，看一下，终于出来了一个。这个应该是能活了。你看这个蛋，哼，腰子蛋，终于出壳了，把它放回去吧。两个只能活下一个啊，还有一个其实就是给他们给照了。他们两个，这一个老是跑过来抢那个窝，抢着孵嘛，把个蛋踩破了。然后贴了胶布之后，这个母鸽子不要把它弄出来，又摔了一下，破得更严重了。然后导致后面就孵不出来了。好了，拜拜了。这个卖鸽子啊，千万不要卖近的地方，太近了，这鸽子老是跑回来呀。它两边跑，特别是有了小鸽子之后啊，它早上就回来吃，下午就轮到公的回来吃，吃完它就回去喂小鸽子。你看这一只，那个母的，每天早上准时回来，它也不怕人，你看还会上手。看到没有？早上就是这个母的回来啊，然后到了下午就是公鸽子，这就是卖得太近了。有了小鸽子，它就会回来这里吃，然后吃完就回去。现在是我帮别人喂鸽子了，这是不是很亏呀？这个，因为是认识的。相当于半买半送了，很便宜就卖给他了。现在回来还要我给他喂，哎，你看，他会上手的，你看，哎，来了啊！看到没有？正在喂小鸽子的，看它的嘴巴，湿湿的、脏脏的。你就好了，这边吃好了，回去喂小鸽子，喂得胖胖的，我又没份。下午那个公的就会回来的。这些鸽子，你看又是它。我自家的鸽子都不上来，就它上来。可能今天下午回来晚了，那只公鸽子应该是回去了。现在都天色都暗下来了，我刚上来喂鸽子呢，这些鸽子等着我喂呢。好了，喂鸽子了，拜拜。